再脚再过去，对，开始。不用急，你也不用跳，你等我抬好，转身。本来是172。上去，先坐直，有吗？我踩到你这。好，可以了吗？好，可以。这样打直。打直。这脚要打直。好。打直，这脚打直。打直，对。好。我2只脚都要打直。你下去的时候要打直。再一次。其实你在转的时候，你脚已经放过来了。所以我不能那么快换，是不是？就是我讲的意思，你先转过来嘛，转过来，你这只脚还在这边，你不用管这只脚，你先把我抬的这只脚打直。这样，这样勾，然后上去。你先把这只脚打直，对，这只脚会变勾的，等一下。对。勾的放下去。勾。没有。勾的放下去。对，会变成这样，有没有？拿过来，打直。打直。对，你是唔较知？好，这样子，勾起来。先转正，对，好，坐来，过来，脚伸过来，正好。好。对。有。这样是不是你比较稳？